这里有了啊，有了。好了。Hello， 大家好。大家好。你过来这里看你。看这里。我是尤一。我们这样晚还要做那个live， 是因为我们想把好的产品分享给大家，因为这个产品真的是能帮到身边的人。然后12月4号啊，公司出了这个新的免疫系统的维生素这个产品叫许罗多，它是来自日本的。我们是因为这个产品然后就分享给身边的人，刚好以琳他就有这个咳嗽这个问题，因为等一下他会分享他的见证啊，然后他会详细的让大家知道他那个过程吃了怎样，然后我就先让他自我介绍了过后，然后讲他还没有吃许罗多之前的状况。Hello， 大家好，我是尤一哈，我是尤一，然后我是还没有吃这个产品之前我是有咳嗽了，大概多久？2个星期。有看过医生？有，因为我生了孩子过后我一咳嗽我就要咳差不多1-2个月。OK。我就是时常。每次一有咳嗽就会这个情形就会1-2个月，可能1-2个月，我身边同事都知道的，所以我这次又咳嗽所以我很怕，所以然后我就去看医生，医生有给我那个药水是黑色的，但是那个药水我吃了整个人就昏昏沉沉，所以做工的时候很辛苦。过后我就又再去看医生，跟医生讲说这个药我吃了昏昏沉沉。然后他就再给我另外一种是白色透明色这样的，但是那个药水我喝了就好像咳也更厉害因为咳到我觉得我这边痛，连肚子这边很痛，而且我声音也沙哑，就讲说咳到我家里我跟我女儿都不敢睡在一起，因为我就跑去跟我妈妈睡，我妈妈看我半夜咳到很严重她都自己跑出来客厅睡，因为她怕传染因为她知道我每次一咳就要1-2很辛苦，真的很辛苦，好像有一点喘这样然后过后就是因为有看到公司出了这个新的产品许罗多然后我就跟我的上线就买了1盒，那时候但是也没有多，他就是我们在分享的时候，因为这个产品可以帮到什么，我们大概是有讲了。过后他就跟我讲他要1盒，然后我就问他什么为什么呢？就说他的情形，他讲他已经咳了2-3个礼拜了。我一听到了过后，我们拿了产品回来，我就第一个时间交给他了。然后昨晚他才开始吃，因为他在新加坡做工嘛，然后他昨天晚上才开始吃2包，让他来讲他吃了过后的那个反应。然后我晚上差不多昨天晚上11点的时候我就因为我差不多7点多我吃了过后，因为这个产品是要空腹吃嘛，所以我就隔了差不多3个小时后11点这样晚上我就吃了2包，它的味道是真的很喜欢，酸这样，然后我吃了过后就睡觉我就半夜真的是半夜就没有咳嘞，因为没有之前的时候我半夜咳得很，因为咳嗽的人就是半夜咳比较密一点的，咳得很厉害，所以我这个睡到明天早上起来闹钟一响我就觉得我半夜没有睡醒了，就算没有说一直半夜一直起来咳，连起来的时候人也比较精神，因为没有喝咳嗽药水嘛，没有喝那咳嗽药水，人也精神，所以去做工的时候很精神，不会昏昏沉沉所以做工我今天早上再喝2包，我又再吃2包吃2包我就觉得说我的喉咙就没有那种痒痒的那个感觉了，所以也不会那种呼吸好像很喘这样因为有痰在被拉住对过后你的痰吐出来是什么颜色？过后我吐出来的痰之前的时候还没有吃的时候我吐出来那个痰是白色透明色的，连现在我吃了这个昨天2包，今天早上2包，
所以我吐出来的痰是青色的。就很好想它比较容易吐出来，所以你喉咙就不会这么痒。因为他本身是一个不大会吐痰的人来的，所以吃了这个产品他讲他吐得出那个痰来，真的是对于很难吐痰的人真的是怎样讲啊？有帮到，因为痰毕竟吐出来，它才能消灭那个细菌嘛，人才会比较舒服一点。然后呢，除了他本身的见证他的女儿也是很好的见证，因为他女儿先了，女儿克了传染给妈妈。来，你自我介绍一下，你自我介绍叫什么名？你几岁6岁。 ？6岁呀？你咳嗽多久了？1个月多吗？不懂啊，咳到不懂。咳到怎样？你咳到会怎样？翻译会怎样？哦啊。然后呢，婆婆给你吃的这个怎样？吃的好吗？婆婆给你吃的好吗？很好，讲讲。好吗？吃了怎样？然后你吃了你的鼻水会怎样？一直流出来对吗？它不会倒流回去它的喉咙那边所以它就不会一直，因为如果你的鼻水一直倒流你躺住晚上躺住的时候它就会咳了会痒咳了它就会就吐，所以小孩子一不舒服就会吐了。对对，所以现在这个产品是真的很好。本身自己体验了才知道这个产品的好，所以你们1月的时候，我们1月1号有的卖了，然后呢假如你们有兴趣可以找认识的人，做你直接的朋友、亲戚朋友直接上线可以拿。这个产品是放在门口，人家讲长门口的一个保健品，真的值得，因为这个毕竟是一个食品，它是一个保健食品，它不是药物，所以很值得大家去了解更多。假如是有兴趣有兴趣的，是可以找直接亲戚朋友或者是直接的有做这个笔译公司的来了解。要跟笔译公司买这个产品是日本产品来的最重要是让大家知道这个是日本的产品。这个孕妇也是可以吃对吗？孕妇也可以吃，小孩子也可以吃，所以是很安全的。OK 啦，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此为止呢，谢谢大家。拜拜。